增加你的二头肌和三头肌肌肉是增加你臂部整体尺寸的关键。通过遵循一套最佳的曲臂和伸臂练习计划，这听起来很简单，就能在臂部建设过程中增加几英寸的大小。然而，你训练臂部的方式以及在训练之间所做的事情，将对你建立二头肌和三头肌的速度产生更大的影响。所以今天，我想讲解5个主要的手臂训练动作。我希望你在接下来的30天内，你能把这些动作安排在你的训练当中。如果你照做的话，我保证这些东西会比你可能已经知道的二头肌和三头肌锻炼方法更有助于增加你臂部的肌肉质量。不过，最后我还是会给你一个逐步示范的样本训练计划，以免引起混淆。所以，第一步是开始增加你的臂部锻炼重量。在接下来的30天里，首先选择你能做得最重的二头肌和三头肌锻炼动作，并着重提高你的负重，特别是前3组。在完成热身运动后，之后的健身会变得简单。对于二头肌，你可以首先选择杠铃弯举、斜杠弯举或弯举器弯举；对于三头肌，你可以首先选择臂屈伸、哑铃伸展或头顶三头肌伸展。这些锻炼动作需要很大的能量，可以让你举起很重的负重，所以我希望你尽早将它们安排在你的训练计划当中。在接下来的30天里，你在这些动作上的唯一目标是增加你每组可以做6到10次的负重重量。例如，如果你目前的杠铃弯举每组10次使用50磅的重量，我希望你尝试将它增加到55磅，只需在每边加上一个2.5磅的重片。如果以目前的情况来看，以50磅做10次实际上已经是一项挑战，那么大多数情况下，你需要确保每组的负重都能够达到挑战的程度。当你刚开始增加重量时，可能无法连续做满10次55磅，这是完全可以接受的。不过，我仍然希望你增加负重，只要你至少能做6次重复，你将在接下来的30天里努力缩小6到10次重复之间的差距，使用更重的负重。一旦你能够用稍微重一点的负重做9或10次重复，你就要再次增加5磅的负重，并减少重复次数，然后重复这个过程，逐渐恢复到10次重复。如果你在接下来的30天里只能增加5磅的负重，并且与之前杠铃上减少5磅的重量做相同次数的重复，我希望你明白，在这第一步中已经非常成功了。如果你能增加超过5磅的负重，那就更好了。记住，你要对二头肌和三头肌练习的前3组重复进行这样的增重训练，而且你要在整个训练过程中将它们进行超级组训练。这实际上是第2步，我们要将你的臂部锻炼转变成推拉训练。也就是说，你每做完一组三头肌练习，就立即跟着做一组二头肌练习，两者之间没有休息时间。在完成这2组后，你可以休息一下，然后再重复相同的超级组训练。你会立刻注意到，通过连续进行二头肌和三头肌的练习，你会有令人难以置信的泵感。这是因为你的身体实际上会同时将血液输送到你的二头肌和三头肌，从而扩展你的臂部2个方向。这种细胞压力的增加有助于促进蛋白质合成，减少蛋白质分解，从而导致更多的肌肉生长，尤其是在与重负荷训练结合时。除了获得更好的泵感外，超级组训练二头肌和三头肌不仅可以帮助你更快地完成训练，还可以让你在1周内更频繁地训练二头肌和三头肌。这对于增长你的臂部肌肉非常重要。这就是为什么增加训练频率是你接下来的一步。在接下来的30天里，你要确保更频繁地训练你的臂部。很多人每周只有1天训练臂部，试图增加臂部肌肉的大小，但不幸的是，这样的训练量是不够的。如果你按照一种每次训练一个肌肉群的方式进行训练，基本上无法在1周内多次训练臂部。而推拉训练计划将给你足够的时间，让你的二头肌和三头肌完全恢复，并在同1周内再次进行训练。所以，至少你应该每周进行至少2次臂部训练。一个不错的推拉分割计划是：1天训练胸部和背部，下1天训练腿部，然后第3天训练臂部，然后你可以休息1天，然后重复这个3天的循环。接下来，你要确保在每个练习的第3组中，无论是二头肌还是三头肌，都要做到力竭。当我说第3组时，我的意思是每个练习的最后1组。如果你做4组练习，那就是第4组。但实际上，并不需要在每个二头肌和三头肌练习中做超过3组，每组4到5次。在每个练习的最后1组，
你要做到力竭，也就是说，你要做到无法再举起负重的地步。如果由于某种原因，你能在最后一组做10次或更多次的完全力竭，那就明显说明你在那个练习中使用的重量不够。如果你在每组训练中真的在拼尽全力，随着你的训练进行，每一组完成的重复次数应该逐渐下降。所以，如果你在第一组的目标是10次重复，而你真的非常拼命的努力，很有可能你会在第8次就举不起这个重量了。在这个练习的最后一组中，如果你在最后一组做9次重复，那么你所使用的重量很可能对你来说还不够重。在每个练习的最后一组做到力竭，将有助于确保你逐渐增加2头肌和3头肌的负荷，从而最大程度地促进肌肉生长。只需记住，如果你正在进行像哑铃伸展这样的练习，你肯定要确保在做到力竭时有一个协助者。当你进行4到5组2头肌和3头肌练习时，当你进行最后一个练习时，你要迈出下一步，即改变你的重复次数范围。在整个训练过程中，你的目标是使用重负荷做6到10次重复。这个重复范围非常适合锻炼你的快收缩肌纤维，支持快速和有力的运动，但持续时间较短。这些快收缩肌纤维与肌肉生长的联系要比慢收缩肌纤维更为紧密，后者更适用于较长时间的耐力性活动。高重复次数会更多的激活慢收缩肌纤维，培养这些肌纤维也会进一步促进肌肉生长。因此，在最后一个练习的3组中，我们将通过包含降重集合到20次重复来循环重复次数。举个例子，如果你在最后一个练习中做3头肌的缆绳伸展与站立缆绳弯举，你会先做10次或更少的重负荷3头肌伸展，然后在完成后立即降低重量，再做20次重复，然后立即转到2头肌的缆绳弯举，同样做10次，然后降重，再做20次，然后休息一下，重复整个过程，总共3组。你选择的降重集合的重量应该比你用于10次重复的重量要低得多，但你仍然应该勉强完成这20次重复。你的臂部应该感觉非常酸爽。当你完成这20次重复后，如果你轻松完成这些重复，那么表示你需要增加重量。现在在你的屏幕上，你应该看到一个这个30天臂部增肌训练计划的样本。你可以看到我将哑铃伸展与杠铃弯举配对在一起，因为这些锻炼可以让你举起很重的重量。然后下一对是头顶3头肌伸展与弯举器弯举，哑铃3头肌伸展与集中弯举的超级组。你将完成这些练习，每组做6到10次重复。如果你想的话，你可以在进行最后一个练习之前再加入另一对锻炼。但对于大多数人来说，4种锻炼对于你的臂部已经足够了。然后你进行最后一个练习，在这个样本中，我选择了缆绳3头肌伸展和缆绳弯举。你会先做6到10次重复，然后做一个降重集合到20次重复，然后再进行超级组。同样的，我们要做这个最后一个练习3组。我保证，如果你每周至少进行2次这样的训练，全力以赴，追求你所使用的重量，你将在短短的30天内看到成效。另外的提示，在你开始这个训练之前，还有一些关键要点需要记住。首先，你需要保持每天比维持水平多摄入大约200到300卡路里的热量，以建立肌肉。你可以使用自己在谷歌上搜索洪亮计算器，找出你应该摄入多少卡路里。第二点是你每天必须摄入足够的蛋白质，这将是每磅体重 0.7 到 0.8 克的蛋白质。第三点，其实我希望你在举重时全力以赴，你在最后1-2次重复时也能做一些接力动作，以完成额外的重复次数。但除了这些最后几次重复，你的其他组都应该保持良好的心态。这意味着在2头肌弯举中不要使用势能或明显向后弯曲，确保在弯举或哑铃伸展锻炼时，你的肘部不要向外翻。总的来说，要保持良好的心态。我将在描述中附上一个链接，展示如何进行最佳的2头肌和3头肌锻炼，以免让你感到困惑。最后，最重要的第4点是保持坚持。是的，在接下来的30天内，你的臂部真的可以增长，但它们不会在一夜之间增长5英寸。在30天后，你要继续努力增加每个练习的负重，这是第一步。大约在30到60天后，你可以改变所有的练习，用其他2头肌和3头肌练习替换它们，然后按照本视频中概述的5个步骤进行。总结一下，
我真诚地希望你们在接下来的30天或更长时间里尝试这个训练计划，并请在下方评论中分享你的成果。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并从中获得了新的收获，请确保订阅我的频道。我们很快就会再见，谢谢你的观看。